诗篇57篇，特别闪避扫罗，密伫洞内的时做即首金诗，交互圣乐长调用，毋通毁坏。上帝啊，求你可怜我，可怜我，我要密伫你遐，密伫你实骨的低音下，听候灾难拢过去。我要求叫至悬的上帝，但事拢甲我完成的上帝。上帝话对天施恩救我，互吞踏我的人失败见效。上帝话对我发出慈爱甲信实。我倒伫凶恶的人中间，因亲像狮长等要吞食人。因的喙齿亲像枪，亲像箭；因的舌亲像利的刀。上帝啊，愿你的伟大搬过天，你的荣光遍照全地。因伫我的骹前设罗网，要互我屈服；伫我的面前开陷阱，家己颠倒跋落迄内面。上帝啊，我的心平静，我的心坚定。我要吟诗，我要唱歌称赞。我的心神啊，着醒起来；琴啊，瑟啊，着醒起来。我要甲日头叫醒，主啊，我要伫万民中感谢你，伫列邦中唱歌称赞你。你的慈爱哪天遐尼悬，你的信实透到穹苍。上帝啊，愿你的伟大搬过天，愿你的荣光遍照全地。